Hello， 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诺曼的发型频道。今天是男士剪发教学，我邀请了一位特别来宾。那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如果还没订阅这个频道，先订阅我频道。我们现在影片准备开始 ，Let's go。好，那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是轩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轩轩。第一次来上这种频道，超紧张。不会，超紧张。你的频道分享内容是属于什么内容？我自己本身是在拍娃娃机的主题，然后已经经营了3年有了。对，然后近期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娃娃机没办法开业嘛，就是后来都是Talk的频道比较多，然后跟盲盒，因为我自己有开一间公仔店，所以分享公仔比较多。对，所以如果有兴趣的，也可以来我们频道看一下。好。那我们接下来，我今天会帮他设计发型，主要就会帮他把一些造型上做调整，然后再来教大家两边这种撮音法该怎么剪，还有就是他刘海啊这种旁分刘海可以怎么修，让它可以旁分，又可以做现在比较流行的那种6/4分的韩式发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剪法开始之前呢，我们先让大家看一下他剪之前的样子。今天会帮他处理的第一个部分啊，就是我们会先处理两侧这边长长的地方，我们会先做推掉的动作，推完之后啊，再去做一个轮廓的修剪，这两个头角的修饰。那我今天我会分享我们很多同学问的就是两侧这边啊剪完，它很容易有一个断层，该如何去衔接？那断层衔接完之后，我们再来解决它前面刘海的困扰。因为它刘海这边的分线啊，其实是因为它的发流，它这边有一个小小的旋，它是往这边长的，然后这边是往另外一边长，所以啊，我们会在这边的厚度去做一点加强，让它的发流的厚度是比较厚的，这样会变成它只要回去吹干，就不会很容易分开的效果。最后一个就是上面这边很容易塌的头顶，我们会做一点调蓬的动作，这就是今天的整个流程。剪法的话，主要有2个工具，大家都要有，一个就是电剪，这是我们最常使用的一般电剪，再来就是一把剪刀，剪刀主要是修剪头发长度使用的，然后你要一把梳子，然后跟夹子。调亮技巧啊，我们要用的就是这一种弯刀。弯刀的话，它可以调整头发的厚度，但是呢，又不会让它头发过薄，因为撮印法很怕就是你太薄，它就会很像刺猬头那样刺须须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开始剪发。现在已经把它分区分完了。那我在分区的话啊，我们可以用2只手这样摸一下它的头角跟它后脑勺的枕骨区，因为亚洲人啊，这两边的角一定会比较明显，然后再来它后面会有一个凹点，就是我们的枕骨。那像它的部分啊，它的枕骨是比较低的，你只要用手这样平平的放下来。那你只要感受到有一个凸点这一块就是枕骨，每个人的高度不一样，你可以去抓这个位置。它的枕骨其实后脑勺比较低的位置，我们在做修剪的话，这里直接推到枕骨的区域就可以。但是如果有人枕骨是比较高的，我们就要在枕骨下面预留2个手指头下去做修剪，效果会比较好。好，那我们在剪发之前，你记得啊，一定要戴上公分套。这是6 mm 或3 mm 的，你用这2个去做修剪一定是最安全的，不要没有带直接去推。就算连我们是专业设计师，直接这样去推的风险还是很高的。所以啊，一开始入门的话，你可以先用6 mm 的，先去做一个推的动作。然后戴口罩我们都这样剪，把这个反折，这样的话它就不会盖到我们的鬓角。我们先用6 mm 的下去做推剪，那你可以在头角这里啊，先向下压一下，压下来。然后这样推上去，先把一些比较多余的长度修掉。但是你用梳子这样挡着啊，它就可以避免你推到太高，或者是你一失手推得太光。所以梳子的用途啊，就是做一个隔离防护的作用。然后这里推完之后，我们再转到后脑勺侧边这里，一样梳子这样压着，那我们就可以由下往上直接推上来。这样就可以很容易的去把下面的头发推掉了，而且不会有失误的状态。好，那这样第一层剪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公分套先拿掉，然后用梳子啊，稍微在这一块先做一个连接。连接的话就是梳子平的梳过去，你会看到这边比较长，这边比较短，我们就稍微微微的稍微修过。然后后脑勺这边是很多人不会修的哦，你只要看我梳子取平行，那这边有比较短，这边比较长的位置，我们这样修上来做连接，它就可以接得很顺了。
好，都修完之后啊，我们再用边边这里，把它轮廓的头发稍微修饰掉。将两边啊这个位置就剪完了，你可以看另外一边，像这边就还是比较长的。然后从正面看，你会发现啊，它两侧这边已经削进去了，但是你可以看到啊，它这边还是很蓬，对不对？这边呢，等一下我们用外面这样盖下来，让它把它压下去，然后慢慢留长，它就不会一直往外蓬了。你会不会对你头发两边很蓬很烦恼？很烦，很烦。从小就这样。所以你都会用发蜡去压它吗？以前还在读书的时候会，出社会有点懒，就放任它了。对。所以你有把它烫贴过吗？两边？之前有试过，但是也很快就蓬起来。对，又蓬起来。其实你的头发如果想要好整理啊，这两个角啊，可以稍微留一点点长度，让它压下来。可是这个需要上面的辅助啦，上面头发的辅助，效果才会比较好。不然很多设计师会觉得，这么蓬，那我不如就把它剃掉。对。那你会发现，每次剃完两边都很光。对，然后要么两边就很高。对，推蛮高的。现在一个独门秘技，对，这个是很少设计师会用的。通常蓬成这样的头发，很多人会直接把它去掉。那我的做法呢，我会把电推反着拿，直接把这个角稍微的去除，这样的话外层盖下来是看不到的，但是又不会推到太短。但是我先说，如果你不是本业人，也就是你不是发型师，你是居家的，那我不建议你做这个技巧，因为它难度比较高，你的手的稳定度要比较好。那我示范一次，从这个长出来这个角稍微去除，这个是我们在剪男生很常做微调的一个动作。然后它这样去除之后啊，两边的轮廓就会比较合适。但是因为啊，它没有任何的基准线，你的手是完全浮空的，所以我才会说这很需要经验。但是这个技巧也是针对这种搓印法最好解决的一种技巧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边就会比较远，这边会有一个凸起来的角。圆弧度制造出来，上面再盖下来，它就可以把它压进去。但是如果你没做过这个动作，你上面盖下来，它只会蓬起来。所以我们接下来要做，就是把这个角继续一样做一个圆弧度的修剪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用刚刚那技巧把两个头角去掉，那把上面这里盖下来，你会发现一件事哦，它很好的去修饰这两个头型。接下来要做的呢，就是做连接的动作。连接的话，就是用剪刀配合梳子，那把头发盖下来的位置做一点修剪。那我们先从后脑勺开始。好，那我们先把头发上面这里稍微分一个简单的区域。那这区域的厚度啊，大概就是从头顶开始，头顶的位置。那头顶在这边，为什么会抓在这一块？是因为我刚刚说过，它的后枕骨比较低。后枕骨比较低的话，我们去抓一个头型的蓬点，就是从它的下巴，从它下巴对角上来的这一个直角，就是它最蓬的位置。因为如果你蓬在这里，会变成这边很凹，所以啊，并不是每个头型都必须从顶点开始。我们要去抓的就是它的头型的枕骨在哪里，去修出最适合它的位置。所以从它下巴对上来直角的这个位置，就是它最高点的位置。那怎么剪呢？直接平梳下来，用一个最简单的低层次剪法。梳子由下往上带起来，带起来之后啊，我们直接做一个水平修剪，让它可以很好的盖住我们刚刚修剪的位置。这样剪完啊，它就有一点往内下来的效果。这样它一层一层堆起来啊，就可以很好制造出后脑勺的蓬度。这种发型啊，你只要吹干，它就会自动的蓬起来，你不用再去抓发蜡什么效果，因为它平常也不太会去抓发蜡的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帮它设定的就是让它自然吹干就可以完成的造型。这样水平修剪完之后，我们再把梳子变成直立的，然后做一点去角的动作，将一个很简单的后脑勺就修完了。再把上面这一层放下来。然后你可以找到它的发旋，你的发旋如果在中间，你就以中间
360度把它放射分下来。如果你的发旋是比较左边或右边的，你就可以依照它的发旋去做分线。但是有些人问说，如果我2个旋、3个旋怎么办？那我跟你讲，你只要从这3个旋或2个旋里面找到一个最重要的，就是它的发型如果往这边分，往这边分，我就要找这边的发旋；如果往这边分，我就要找另外一边的发旋。所以这是找发旋最重要的重点。放下来之后啊，我们直接用手指头夹着多余的头发修掉。好，到2侧这里啊，我刚刚说过要让它保留一点点可以盖下来的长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只要梳子拉起来，把多余的长度稍微修掉就好了，保留住它盖下来的这个弧形的位置，它才可以修饰到这个角度。好，这样侧边就完成了。我们再剪另外一边，梳下来，那看到多余掉下来的长度稍微修饰一下。到刘海这一区啊，因为它刘海习惯往侧面拨嘛，所以我们这里的长度可以保留在它的眉尾的位置，眉毛尾段的位置，这是它最长的长度。那我们就从眉尾这里这样修上去，这样就可以避免等一下我们剪完的头发，它的长度不会超过眼睛、眉毛、眼睛，不会一直刺到眼睛。那我们只要往前梳去做一个连接的动作就完成了。好，这样2侧的修剪就完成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2边就不会有那种蓬起来的这个角。然后刘海啊，你会看到这边刚刚长度修在眉尾，现在这里的长度比较长。我们要如何剪一个旁分刘海？旁分刘海的话啊，你一定要反方向去做修剪。长度设定在这里，所以我们只要往这个方向拉过来，把多余的长度修掉。然后往反方向提拉，低层次修掉，然后再拨回去，就可以完成一个旁分的一个效果。那因为刚刚勋他有说啊，它内层的刘海很容易开掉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刘海上面2个指节位置分起来，内层这里，我们低层次做一点厚度的修整。不要抬高哦，抬高的话它就会有轻盈度的效果，它就很容易开起来。所以你要把这里做一个低层次出来，让它头发可以顺着比较厚的这样盖下来。盖下来之后，它就不容易翘起来，不容易翘它就不会分叉。所以这是内层的一个技巧。然后放下来之后啊，我们再把外轮廓放下来，这样它里面是厚的，它就不会分开了。然后你再去做上面的造型的打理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刘海的部分已经微调完了，最后一个步骤就是上面的层次跟厚度的调整。那顶部缺蓬度怎么调整？你可以抓到一个标准线的位置，标准线呢，你就可以从后脑勺这一块，你只要把后脑勺这个点往上拉起来，可以看到这边就是比较短，这边比较长，我们只要平行的连接过来，这样平的修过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往前带一点点。一样，不要再往上了，往前这个角度，因为头型是圆弧的嘛，所以这里的时候往上，到这里就是往前135度，到这里就是往这个方向来往上提拉起来。那把多余的长度稍微做一点修剪，这样头发就不会太重的一直盖在顶部，让它变太塌的一个效果。剪完之后呢，我们就顺着2侧的头角去做一个左右135度的提拉的修剪。这个很多同学问我手指头到底要平的还是弯的，我要跟大家讲，取决于头角的位置。如果你的头角的高度比较低的话，你就可以平的，手指头是平的做修剪。像勋的话，他头角位置是在这一块比较低，所以我就平的做修剪。那如果头角比较高的，比较高这边，那我们就会拉起来，手指头呈现一个弧形。去做一个圆弧度修剪，这样它放下来才会做到一个比较好的修饰。好，最后啊，我们做一个发型的调亮，我会使用这一种弯刀。弯刀的话，它针对撮音发、自然卷都是一个最好的打薄的神器。那我们只要做一点平行的分线，那在发根处由内往外这样带上来。这样带上来的用意啊，就是它可以制造出里面短、外面长。
里面短外面长，头发这样盖下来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把它做支撑。但是呢，因为里面剪短了，外面保留长度，对不对？它就会变得比较轻盈。所以它跟打薄刀完全不一样的概念就在这里。打薄刀是均匀的打掉，可能30%、50%，但这个的话，它修完就会有一个虚形的弧度。所以如果你是搓印法，头发比较蓬的，我就建议你这样去做一个修剪的技巧。好，那这样整个修剪到这边就差不多完成了。最后就来教大家如何整理这个造型。平常如果你都不做任何造型，吹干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这个样子。那我今天如果想要有一点变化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可以抓那种6-4分的造型，就是从这边的眉毛对上来，你手只要这样稍微拨一下，然后拿出吹风机，手这样抓着，吹风机风速用最小的，温度用最高的，在这里。发根处，吹发根，对，吹发根就好，然后停住，停一下。什么叫停一下？就是冷却，因为它现在有热风嘛。这样吹完，你不管你怎么拨，它这一块都是蓬起来的。对，你再去做一点造型就完成了。让大家看看造型后的效果，它的两侧跟后脑勺的蓬度啊，它这边就可以这样盖下来了。那一层不会说剪到整个推到太短，露出头皮，这样的效果其实是比较好看的。这里啊也是可以像这样盖下来，而且我后脑勺是没有做任何造型的，就只是单纯吹干而已。刚刚那技巧就可以制造出这样的头型的一个感觉。好看的头型就是看起来像一个问号这样的感觉。好，那正面的话就是刘海刚刚教学的修剪方式。好，那今天的造型到这里就完成。那我先来做一个课后的总结。第一步骤，我们先用6 mm 的公分刀，在两侧这里做一个推的动作，把这一块都先推掉。然后在推的时候啊，梳子稍微压一下，不要推到太高。推完之后，再换成梳子跟公分刀拿掉，把这两侧做连接。连接完之后，再去做盖下来一个厚度的调整，最后再来调整刘海跟顶部的厚度，就完成这个造型了。有没有很简单呢？那我们感谢今天勋勋来参加我们的频道的改造，那大家可以追踪他的频道。我的频道叫勋勋 XUN， 对。然后如果对娃娃机有兴趣，或者是对公仔盲盒有兴趣，都可以来找我们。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那么影片到这边就结束了。你还想看我帮谁剪发呢？可以在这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对今天的技巧还有任何问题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我一一回复给大家。如果我没办法回复的，我再拍影片跟大家分享。最后这边附上我 IGFB， 这边有 Line， 可以在这边私讯我或跟我预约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